长期吃死甘蓝，副作用终究还是上来了。紫甘蓝被誉为女人的保护神，含有丰富的花青素，能 K 氧化，延缓衰老。分享2款紫甘蓝的王炸吃法，容易长痘，毛孔粗大，瀑布不顺畅。想要体重管理的姐妹赶紧收藏起来。紫甘蓝晚 A 饮，这一杯真的是花青素满满，做法也特别简单，几片紫甘蓝，适量蓝莓、桑葚、黑枸杞，半个火龙果，都是对女生很好的紫色食物。食材放入破壁机，加600毫升清水，果汁模式。经常熬夜、用眼多、小脸蜡黄的姐妹坚持喝，皮肤透亮的发光。醋泡紫甘蓝，想要养白白、低成本变美的姐妹一定要试试醋泡紫甘蓝，真的比益生菌还管用。紫甘蓝加柠檬2个超级活食物，更是低成本 K 衰美白白的王炸组合。半个紫甘蓝洗净切丝，1小撮盐腌制10分钟，然后再调一个醋汁，加200毫升的水、100毫升的醋、一点点柠檬汁，还有适量蜂蜜，然后搅拌均匀。腌好的紫甘蓝放入密封罐里，倒入醋汁，没过食材，再加一些柠檬片，放入冰箱冷藏6个小时以上就可以吃了。这样的做法没有了紫甘蓝的生味，只有柠檬的清香和脆爽，而且花青素爆棚。每天吃上这么一小碟儿，吃得干净，养得漂亮。